春运回家坐车途中，路遇有钱人，给全车人包了红包，唯独我的不一样，那红包上的大红喜字十分晃眼。我知道这是结姻亲，可不巧的是我打小就结了，而且那家伙小心眼得很，最记恨别人打我的主意。哐当哐当，绿皮火车并不平稳，轰鸣的火车声几乎将我耳机中的歌声压下。自从我上了大学到现在，我已经7、8年没有回家。如果不是我妈死了，我也不会回家。第一次赶春运，实在是没几分经验，机票高铁都没买到，只买到了硬座。路程过半，现在是晚上9点，嬉笑声、聊天声、打呼声不绝于耳。以防意外，我将身份证从口袋里掏出来，打算装到包里。一个小孩冲过来，将我的手臂一撞，身份证掉在了地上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小孩年纪小不懂事。一个中年男人一脸歉意地走过来，捡起我的身份证，却不给我，拿在手上仔细端详，甚至还看我好几眼，似乎在比对，十分不礼貌。我强忍着不快，压低声音问道：“可以给我了吗？”车厢里不透气，我隐隐有些晕车，只好趴着休息。手腕上的红绳一闪，我隐约感觉到身边传来了一阵檀香，再闻不到一丝异味。在熟悉的味道中，我安心地沉沉睡去。在醒来时，听到了一阵吵闹。哈哈，不用客气，我把红包挨个发了，劳烦各位给我写几句祝福语。是刚刚撞我那个中年男子，点着头，笑容满面的挨个给车厢里的人发红包，不知道有多少钱，但红包看着不薄。男子解释说是他儿子生了重病，他发红包给各位，要大伙拿了钱，然后写几句祝福语，放在红包里给他，特意指明要写下名字，这样积德才奏效。言辞恳切，满眼都是真诚。刚刚撞我那个小孩就乖巧地跟在他身后，给拿了红包的人递上纸笔。原本有些乘客可能是觉得天上不掉馅饼，不欲收下，但听到是为了积德积福，还是收下红包，写了几个字。中年男子走到我身前，嘿嘿一笑，递出一个红包，格外的厚重。他说道：“刚刚不好意思，特意给姑娘你包了大的，见谅见谅。”我看着红包上明晃晃的喜字，又环顾一周，只有我的上面有，他的算盘珠子都快打到我的脸上了。我嘴角扯出一丝笑容，眼带笑意地盯着他。他似乎被我盯得有几分慌乱，有种阴谋被发现的感觉，恼羞成怒，伸手就将红包塞到了我的怀里。后面的小孩也步步紧跟，将一张纸和一根笔塞进我的手里。白纸，我在纸笔上隐隐闻到一丝黄纸焚烧后的味道，这是结姻亲，我可太了解了。红包给我，我收了钱，这就是彩礼。我将写下我名字的纸条放进去，是说明我同意了这个事情，契约达成。可惜他不知道我早已结了姻亲，现在那家伙应该气得要死，我手上的红绳已经烫得我手都发热。红绳一闪一闪，虽然看不见，但我能猜到那家伙有多生气。眼见中年男子始终盯着我看，我笑盈盈地问了一句：“你应该不缺钱，怎么坐火车啊？”“火车好啊，火车人多热闹。”男子应和一句。听着这明晃晃的敷衍，倒也不出我的意外。男子看着打扮豪富，西装革履，拿个公文包，还带着10多万的手表，可是却看得出来他似乎不太适应这个身份。就这交流的短短几分钟，就已经看了手表许多次，都很快，似乎不是看手表上的时间，而是在意手表丢没丢。扮作富人坐火车，自然有所图。见他一直盯着我，似乎一定是要看着我写了纸条，我也懒得墨迹，随便写了句祝福语，就签下了名字温以文。当然不是我的名字，希望那个结姻亲的对象看到这个名字不会太惊讶吧。温以文，玄学大家温家的上一代掌门人，纵使他30岁离世，也保了温家50年平安，直到现在。温家稳坐玄学第一的交易，就是因为他，他也是我的阴婚对象。似乎是见我写下了他的名字，红绳才停止了发热，不再闹别扭。我充满安抚意味地摸了摸红绳，将纸条递给中年男子。他咧开嘴大笑，眼尾都挤出几丝皱纹。回想起他看我身份证的举动，应该就是在那时确定了我的生辰八字。我的生辰八字特殊，打小就可以看到不干净的东西，也很容易招惹那些脏东西。当然，也适合结姻亲。当初温家人也是不知从何处取得了我的生辰八字，找上门来，承诺给我父母100万，让我去和他们已逝的家主结亲。温家做的磊落一些，将利弊说得明明白白。我父母却当看不见那满满当当写满一张白纸的弊端，只盯着那100万。一个女娃换100万，多划算！何况我还有2个姐姐，农村女娃可没那么稀罕。于是尚且10岁的我，就稀里糊涂地结了姻亲。后来我才知道，温以文之前并不知道这件事情。他得知此事后大怒，将涉及此事的人都处以家规。可惜婚约已成，谁也无法更改。但是好处还是有的，我有了一个贴身玄学老师，也不必再害怕脏东西缠上我。可是我还是恨我的父母，即使这桩亲事带给我的是福不是祸，可是却无法掩盖他们赤裸裸的卖女儿行径。大约晚上11点多，车厢里早已关灯，我也有几分困意，昏昏沉沉的继续睡了过去。感受到手腕蓦然一冷，记得我打了个寒战，我才悠悠转醒。是他在提醒我。再醒来时，车厢已经大变样，原本的座位不见了，两侧的窗户都贴着偌大的喜字，悠悠的红光从头顶挂着的红灯笼散射下来。车厢的最前方摆着一个桌案，上面放着一个牌位，离得太远，我看不太清楚。桌前也贴着喜字，上面挂着红彤彤的花球，还有一张黑白色的照片。照片上的人带着诡谲的笑容。周围的气温似乎骤然降了几度，冷得我手脚冰冷。一阵暖意从身后传来，就好像有人拥着我。
虽然看不见，但是我却知道温以文就在那里。我应该是最先醒来的，车厢上还有一些人，20来个乘客，还有那个中年男子与小孩，人少了4/5，车厢上一下子显得不那么拥堵，但是却更显阴森恐怖。这里是哪里？一个乘客睁眼看到这一幕就被吓到大喊出声，六神无主。一个女学生更是尖叫出口，震得我耳膜一疼，也叫醒了所有的人。大家都面带惊恐地看着周围，任谁看到这一幕都会觉得吓人。试想一下，你在火车上一觉醒来，却发现车上的人不见了大半，身处一个疑似婚礼现场的地方，却又有牌位和遗照，是否会害怕呢？我尤其注意中年男子的动静，他一清醒过来就左顾右盼，似乎在找什么。我忽然升起一丝想法，轻手轻脚地从他背后走过去，轻轻贴在他的耳边，小声问道：在找我吗？啊！一声凄厉的惨叫，中年男子吓得直接从座位上跌落下去。胆小鬼，就这点胆子还敢做这种事？你，他瞪大了双眼指着我问道：你怎么还是这样？不是说你应该换上嫁衣吗？签了契约的新娘确实会在婚礼上换上嫁衣，不过我本来写的也不是我的名字啊，倒是有点期待温以文，如果她穿上了嫁衣会是什么模样。可惜我知道，就这个契约的效力应该不会对她产生任何约束。这时候我才注意到小男孩似乎有些古怪，一双眸子漆黑如墨，找不到一丝眼白，直愣愣地盯着我，眼睛闪过一丝刻骨的怨毒，充满恶意的眼神让我皱紧眉头。下一刻他似乎看到了什么不该看的，猛地闭上眼睛向后倒去。不过现在没人有兴趣注意他。一个乘客大喊一声：我的口袋里怎么有一把纸钱？我的也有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知道了，是那个人给我们的红包里的钱变成了纸钱，这点钱都不愿意花真钱，那可都是买命财。之前乘客将拿到手的红包又装了纸条给回去，因此就将钱装进了口袋里。我摸摸我的口袋，拿出来的倒还是真钱，不多，只有1000块钱。呵，这点钱就想买我的命，君不见温家买我的命还花了100万。下一刻，桌子上的香炉里冒出一缕青烟，一个满头珠翠、身着华服的妇人飘了出来，请新娘。这句话一出，所有人都直勾勾盯着我看。刚才中年男子一声大喊，所有人都知道新娘是我，似乎是想看我有什么反应。我扭头一看，他们眼中大多带着遗憾与惋惜，毕竟谁都知道成了鬼的新娘不可能有什么好下场。但是也有人眼中带着明晃晃的恶意，摆明了一副看好戏的样子。总有人如此，事不关己，高高挂起，只有与自己相关，才会感觉到恐惧。似乎是见我没有动作，喜婆有几分急切，示意中年男子将我拉过来。你个婆娘，快点过来，耽误了吉时怎么办？喜婆也笑眯眯地说：来呀，新娘子，来成婚喽！我力气大的出气，一把将中年男子推开，隐约感受到身侧温度骤降了几分，我就知道温以文出来了。周围围着的几人一声惊呼，眼睁睁看着自己眼前的空地上凭空出现一个陌生人，白色中山装，袖子半挽起来，手腕上挂着一个佛珠。喜婆似乎也惊了一下，直勾勾地看着温以文。我隐约听到他低声说了几句：不会吧，怎么长得这么像那个祖宗？温以文明摆着听到了，笑容深了几分，摩挲着我的手，一把将我拉到身后，然后走上前去，语气里的冷然任谁都听得出来。不是找新娘吗？怎么，我来了？喜婆瞪大了眼睛，瞠目结舌，说不出话来。缓了好一会儿，才小心翼翼问道：温大人，您怎么来了？这是阳间事，不该归您管。不该归我管？你们都要和我夫人成亲了，还不该归我管？啊！喜婆愣怔一下，转着眼珠子想了好一会儿，才迟疑着说：听说您10年前成婚，莫不是这位？温以文自然不会否认，点点头，开口说道：选错了你们惹不起的人，自然要付出代价。说着，温以文就拿出一个小净水瓶，口中默念2句，喜婆就不成人形，一部分开始飞入瓶中。不，温大人留手啊！我主人与大人有救，还望大人网开一面啊！喜婆凄厉的叫喊中，一半身子已经吸入瓶中。她指着中年男子说道：是他选的人，和我无关啊！大人，哦。温以文挑挑眉，闻言看向中年男子。中年男子也不蠢，这场面还有什么看不出来的，自然也知道踢到了铁板，颤巍巍抬起头说：大人，是有人令我上这节火车的，也并非我选的人，上面早有指示，而且这家女娃的家人也同意了。听到这句话，我倒是不太理解。同意？他们不早知道我已经结了姻亲？本以为中年男子在撒谎，但是他的下一句话却让我清晰地意识到他说的是真话。我去和这女娃的爹交涉的时候，亲口问了他有没有结过亲，但是他爹说没有啊。听到这里我就知道，这的确是我那个亲爹可以干得出来的事情。他曾经能卖我1次，自然也能卖我第2次。不过也不知道是他胆大还是够唯物主义，居然真的敢让我结2次。若非温以文足够强大，也许现在我就要和一个恶鬼结下姻亲。温以文也听了这句话，停下了手上的动作，似乎是怕中年男子的话影响到我的情绪，摸了摸我的头以示安慰。然而就一个不注意，喜婆居然紧靠着不全的身体朝着我飞扑过来。既然我活不了，你也别想好过。可是宝宝，你本来不是也是死了吗？不过是一道怨灵。看得出来，喜婆也认识温以文的净水瓶，那曾是阎罗殿的宝物，怨灵一旦被吸入，就会受749天的痛苦被炼化，然后化作一滴水珠。不等他靠近我，温以文伸手就禁锢住他的脖子，轻笑一声，问道：
你想干什么？随后喜婆还没有回答，温以文便大手一挥，喜婆直接化作一缕青烟消散。我知道那是魂飞魄散，再无转世的机会。随后温以文就消失了，我的手腕一热，他并不能在阳间停留太久，每次都是因为我。我3两步走上前，面无表情地取下墙壁上挂着的遗照，遗照上的人像已经消失，只图留一片空白，似乎从温以文出现开始，他就消失了。无事，会找到他的。温以文的声音在我耳畔响起。我将遗照和牌位放在一起，没有打火机，似乎听到我心中所想，我的手上窜出一丝白烟，随后就燃起了火。我将这些点燃，嘴里念念有词，就当提前给你烧纸钱了。说起来也奇怪，无实体的东西大多害怕火，但是温以文偏偏可以用火，还如此熟练。解决完一切，我发现中年男子趴在地上，一脸惊恐地看着我，似乎是怕我秋后算总账。但是我也懒得理他，毕竟我是守法良民。从他的手上碾过去，他一声惨叫。在温以文的悉心教导这么多年之下，我知道这种契约没有完成，中年男子这种中间人必然会受到很大的反噬。从他眉心内黑的透红的颜色，我就可以看出，要不了太久，他必然会遭受血光之灾。即使他不在这场血光之灾下丧命，也没有几年好活了。就在照片那些燃烧殆尽，火势即将蔓延过来的那一刻，我面前的景色忽然变了。不见满目红光，我又回到了车厢里。车厢里窸窸窣窣的声音似乎将我拉回了人世间。我左右看了看刚刚在喜糖的人，无一不是一副劫后余生的表情。一个女生遥遥看到我看她，冲我做了一个口型，说道：“谢谢。”又睡了没多久，我就到站了。下车又坐了1个小时大巴车，就到了我们村子。看着最新的那栋房子，就是我家的。他们拿着卖我的钱，盖了好大的房子。我过去就冲着门咚咚咚敲了几下，没人来开。我直接一脚踹到了铁门上。正如我所说，我力气大的出七，一脚直接踹开了铁门。谁呀？这么大动静？一个陌生的女子走了出来，大概20岁出头，比我略小一些。你谁啊？我看着她便猜到了身份，应该是我弟的妻子。结婚时彩礼30万，不用想我都知道这笔钱哪里来的。你的债主欠了我100万，到了我讨债的时候了。随后一个男人出来，面带不愉，冲着他老婆就开口：“大早上的，你个臭婆娘，疯什么疯？”正说着，才看到了倒在地上的铁门。他的目光缓缓上移，在看到我的那一刻，僵住不动。你怎么来了？那你不是应该？我冷笑一声，问道：“应该什么？应该死在火车上。”他摇摇头，猛地回头，边向着屋里跑边喊道：“爸，招娣回来了。”我提醒一句：“我叫南淼。”从成年之后，我就自己改了名字。我当是谁？原来就是那个5、6年不回家的白眼狼。我没说话，直直往前走。他似乎还想说什么，我看了他一眼，直接一巴掌甩在他脸上。你……女子捂着脸，满眼不可置信。本来不想和他计较，但是非要蹬鼻子上墙，我也就不客气了。老公，他打我。女子看到南进宝，我弟又从屋子里出来，一脸的委屈。然而南进宝根本不理他，一把推开，将我指给他身后的老头看。爸，你看，那个丧明星又回来了。我冷笑一声，又是一巴掌扇过去。他反应不及，差点被我打在地上。反应过来之后，南进宝气得抬起手就要打我，被我一只手死死捏住，动弹不得。你干什么？那是你弟弟。老头一脸怒气地看着我，胡子都气得发抖。我知道他要是不是我就不打了。我冷冷地看着他们3人，说为什么觉得我不应该回来？没有，招娣，怎么可能？老头左右言顾其他，我却没耐心听。将临走时从中年男子手中拿来的红包扔在脚下，我问道：“说吧，这次又将我卖了多少钱？”看老头吞吞吐吐不肯直说，我一把拉过南进宝，他挣扎不开。他老婆和父亲2个人过来救他，也没把他从我的手下带离。我踢了南进宝一脚，说道：“说我多问一次就踹他一脚。”还不等老头开口，南进宝就自己忍不住了，先说：“我说80万。”我冷笑一声，还降价了？是因为卖过一次不好，继续狮子大开口，没好意思继续卖高价吗？看来你们的命也不太值钱，区80万。我这句话意味不明。老头皱了皱眉，缓缓开口问：“什么意思？你们不知道这种誓约没成，你们拿了钱却不给人，他们再上门收到可就是命了。”我挑起眉毛问道。老人立时就睁大了双眼，一把拉着我的胳膊说道：“招娣，救救我们啊！我可是你亲爹，这是你亲爹啊，我们老南家唯一的血脉，这你弟媳肚子里还有孩子啊！”我冷笑一声，这时候想起来是我亲爹，是我亲弟弟了。卖我的时候怎么没想到呢？唯一的血脉，要是我没记错，除了我还有2个姐姐，和这女孩就不算人了。临走的时候，南家3个人在我身边苦苦哀求。看在南进宝他老婆肚子里的孩子无辜，我将红绳上的线拆下来，一缕系在他胳膊上，可以保他生下孩子前无恙。至于之后，我可就说不准了。没在南家住，我去了镇上的宾馆。宾馆自然比不上大酒店，但是也算得上干净。一躺在床上，我就长呼一口气，劳累了2天，终于可以歇下来。但是也没有完全歇下来，我感觉到一股热气从我身后传来，然后一个坚实的手臂缓缓揽过我的腰。没事吧？还好吧？有点难过，但是好像也习惯了。我会陪你。好。随后温以文又说，这次事情的幕后真凶，也就是那个新郎，已经大概查到了，但是查得格外轻松，就好像有许多线索摆出来指向他。
是一场破绽百出的阴谋。第二天去我母亲的坟上祭拜，其实我和她也算不上有什么感情，但是生我一场，我出于礼貌还是来看看。从此缘分也就断绝。桥归桥，路归路。下山的时候，南家父子堵在我的面前，一脸诚恳地求我救救他们。我看见南进宝手上戴着我给他老婆的红绳，果然他就是这个性格。可是南家的事情我也不予再管，因果报应不爽，他们的报应马上就要应验了。接下来我打算去找那个新郎，从打探的线索我就知道，新郎应该才死了不久。他父母白发人送黑发人，怕他们儿子孤独，就结了一出阴婚。奇怪的是，那个地方离南家所在的村子并不远，难道不知道我的事情10年前闹得轰轰烈烈？能花得起80万只为了给自己儿子结一门亲事，自然也是大户人家，住着独栋的别墅。这种我总不好直接把人家家门踹坏。古怪的是，我看得出来这个房子上空环绕着阴气，似乎有怨灵停留。没一会儿，一个围着围裙的中年妇女匆匆赶了出来，开门后问我：“您是？”我找李先生和李太太。我点了点头，笑着说道：“好的，您稍等一下。”没过一会儿，保姆就将我迎了进去。李先生不在，只有李太太一个人在家。她看见我就张了张口，迟疑了一下说道：“我们见过吗？我似乎觉得你有些眼熟。”呵，拿我的照片和你儿子结姻亲，却连我长什么样子都记不清楚。我叫南淼。啊，似乎没有听过。以前叫南招娣。啊，是你。李太太惊呼一声，语气蓦然拔高。麻烦叫您先生回来。我没打算多说，因为我发现一个古怪的地方。客厅的壁炉上放着李青，也就是那个新郎的照片。我却清晰地看见那张照片眨了一下眼睛。李太太已经离开，去给她丈夫打电话。我对着照片说道：“出来。”照片一动不动，似乎想要将自己装作一个普通的照片。我面带不爽，冷声说道：“出来，不然我就对你父母动手了。”照片里忽然跳出来一个男生，20多岁，白白净净。你看得到我？男生发现我直勾勾盯着他看，似乎有些惊讶。我自幼便可以看见。我点点头。男生迟疑了一下，然后问我：“你就是那个新娘？”看来我父母招惹到了不得了的大人物。大人物？我吗？我不是，温以文才是。其实若非我早已结了姻亲，此时但凡被其他女生遇到，应该难以有好下场。命格太弱，当场猝死的就不说了，即使命格好，也逃不过厄运缠身，疾病连连。对不起，我也不愿如此，可是我拦不住我父母。男孩面带愧疚，但我却看得出来真心实意。没有多谈，因为李太太下来了，和她喝茶聊天，等了20分钟左右，李先生回来了。李先生打了招呼，就对我说道：“南小姐，对不起，此事没有经过你的同意，我们愿意补偿你。”说着就从口袋里拿出一张银行卡，这里面有50万，就当是给南小姐道歉。我笑了一声，缓缓开口：“只是这样。”这个李先生有几分雷厉风行的意思，如果是普通人，也许会被他吓到。他听到这句话，眼神中带了些怒火。我已经给了你父亲80万，这50万已经是额外的补偿，更何况阴婚根本没有成，我们还要额外找人。你知道结阴婚什么下场吗？怎么，钱不够？听到这句话，我露出一丝兴味。看来真正的幕后黑手没告诉他们，南方将会在16个小地狱轮流尝遍160种酷刑，百世轮回不入人道，只入畜生道。世事短命短寿，工人劳役，以洗清罪责。你胡说！李太太倏然站起来，睁大了双眼，不敢相信我所说的话。可是我说的句句属实。温以文是唯一的例外，他身上的功德足够抵了罪责还有余。你怎么知道你们硬要结阴婚？你们的儿子是否乐意？李太太似乎有些接受不了，摇着头往后退，一下子磕到了茶几上，差点摔倒。李先生眼中怒意更甚，说：“南小姐，拿钱就走，我们家不欢迎你。”我看到旁边面色无奈的李青，忽然萌生一个想法，不如听你们儿子亲口说呢。什么？我敲了敲红绳，叫温以文出来。温以文再次凭空出现，吓了3人一跳。随后他看了我一眼，温柔尽在眼里，大手一挥，李青显露在夫妻2人面前。李太太看到这一幕，当时泪流满面，伸手朝着李青摸去，却扑了个空，自然是摸不到的。一家3口互相看着对方，并不言语，但温情尽在沉默之中。我看时间差不多，咳嗽一声：“爸爸妈妈，南小姐所言为真，儿子的确不愿意结阴婚，不仅是因为地府刑罚极重，也不想做这种伤天害理、有损阴德的事情。你们筹划的时候，我就在一旁竭力阻止，却无可奈何。”说到这里，他感激地看了我一眼。如今南小姐无事，是我们的运气，还请爸妈不要再找旁人结亲。听到这里，夫妻2人目瞪口呆，只好同意，并且在李青的要求下诚恳向我道歉。随即，李青对温以文说：“多谢温大人让我们一家团聚，我也了无遗憾。为报答温大人，我也想告诉大人，这件事与温家有关。”什么？这是今天的话里最让我意外的。还不等我反应，温以文就散了李青，并且对李家夫妻说：“虽然婚礼未成，但是罪责仍在，念在他不知情，你们可愿100年后与李青共分责罚？”李家夫妻对视一眼，选择了同意。至于李青，一愿意了，自然是去了地府。李青的话让我十分意外，与温家有关是我没想到的。我用疑问的眼神看向温以文，他却并不意外，似乎早已有了这个猜测。回去的路上，温以文长叹一口气：“自我之后，温家再无能挑得起大梁的人。这件事我早已知道，他们正途做不好，就搞些歪门邪道。
一家富商求上来，说李家的生意挡了他们的路，给了他们500万求他们出手。他们学艺不精，能有什么办法？就把你的八字给了李家人。他们知道我和你的关系，势必不可能让亲事成了，很大可能会报复李家，将我也谋算了进去。没事，我已经料理了他们。温以文摸了摸我的头，定定地看着我。我点了点头。温以文番外，我早知道我死后应该回去地府谋个一官半职，可是我却没有想到温家给我招惹来这么大一个麻烦。阴婚，那时我出公差，没来得及阻止，发现的时候已成定局，耗费了近乎2/3的功德，还要给地府打10年白工，我才抵消了罪责。气得我跑到阳间，将温家后辈一顿怒斥。还能怎么办？毕竟是我家族的后人。处理完后，我觉得去看看我的夫人，才10多岁的一个小孩，温家也做得出来。不过他的命格确实奇特。他看见我了，问我是谁。我说我叫温以文。那时他还什么都不知道，可怜兮兮的，被自己的父母卖了还不知道。一个傻姑娘，才10岁就要踩着凳子给全家人做饭。我看她笨手笨脚，点不着火，怕她给自己烧了，不得已用指尖打出来一丝火苗，烧得我手疼。等下次我就去找司火星君要一丝灵体可用的火。又看着他切菜擦破手，只好拉着他的手冲水，又给他包扎。他说我是海螺哥哥，我说我的年龄都够当你叔叔了。1年又1年，我忽然觉得他似乎也不是个麻烦，教他一些玄学术法，倒是比温家人开窍的快。奇怪的是他的力气好大，我亲眼看见他有天徒手抬起来门前的石狮子。我沉默了。说实话，我不用术法，也没这么大的力气。看着他一天天长大，我本以为只是出于愧疚，分给他一丝功德，也可保他寿元不受损，无病无灾。直到某一天，我忽然发现他长大了。我似乎对他动了别的心思，她是我的夫人，也未尝不可。可我和他差的不只是年龄，生死有别。刻意的疏远他，我也就没有发现他眼中的异样。直到他18岁，他说我已经成年了，可以做出自己的选择。10年前是我父母将我送给你，我没得选。现在我可以自己选，我还是想选你，海螺哥哥。